没错，这就是促行者真正的幕后黑手。这阵仗，所有的主角都在场了，就像开始丁老中医的葬礼一样，全体黑色西装，帮派气息极其浓重，也是本剧首尾照应的细节，凸显得了九院医生的战士精神。今晚电闪雷鸣，终极幕后黑手决定亲自动手窃取化硫丹的改良配方和临床数据，这一切都是因为他以为他控制了实习生大卫，不过大卫只是小树林将计就计，一直在陪他演戏。他以为小树林已经完全完成了化硫丹的改良，这个倒是真的。他以为司徒院长急着上市化硫丹，和小树林产生剧烈矛盾，可能要毁掉化硫丹，可是怎么也想不到，就算是院长也是在配合所有人演戏。他以为他加害林主任，林主任已经是个废人，其实林主任一直在默默地看着他，并且已经把所有的证据交给了小树林。小树林和丁医生默契地配合，整合了所有可以利用的资源和证据，早就锁定到了王恒之就是真正的幕后黑手。现在所有的一切都是众人的戏中戏，甚至等所有事情水落石出后，大家还在相互赞美彼此的演技。王主任最终应该知足了，因为他从来没有像今天一样被所有人重视，所有人都为了他一个人竭尽全力为他演了一出大戏。就此真相大白，原来王恒之来九院已经46年了，期间从没有缺勤，从没迟到过，可谓是殚精竭虑，可谓功不可没了。但是几十年前的他，我帮你急着呢，准备把几这么多年最好的医生，你为了化硫丹改良小组四处求人筹集经费，可到最后小组成员名单上没有你。直到你去查尔图，认识了中医古麦子，你动了心思，让古麦子在院外进行化硫丹改良。你把沈先知集资的200万给了古麦子研究化硫丹。你说什么？你听我说，你听我说。没想到古麦子没有改良成功，那笔钱也花没了。说走就走了。你从九院调出一批药品和维生素给了沈先知，但你知道这种事坚持不了多久。我就是借用一下，我到时候一定还你了。你说你怎么还会想到做？所以你去找师傅，希望他能够用苍门基金的善款把那笔钱先堵上。师傅义正辞严地拒绝了。都是要脸的人，对吗？王志啊，你让我觉得现在想吐。我也能告你。于是你决定跟师父鱼死网破，把救心丸秘方泄露这件事向院里匿名举报。但你不知道的是，师父没有盗卖秘方，是川田家子破译的秘方。这个200万，师父虽然拒绝了，但他已经从川田家子那里拿了200万，把钱还给了他们。恳求得到您的原谅。对不起。司徒院长收到举报信后，约谈了师傅，要他把手上的秘方交出来，由院里保管。师傅明白，一旦院里得到化硫丹的改良配方，就一定会进行双盲试验。我跟阔海如果把这封信当回事儿，也就不会把你叫来。啊，这是关于化硫丹上市的事儿，你是不是可以再重新考虑考虑？这是他永远都不想看到的，而自己这一生的清白，也因为你有了污点。所以师父决定自杀。有人在查尔图见过你。就是他，他叫卢宁，之前在查尔图中医院当过保安。这个，他看到你把九院的药材和器械偷运到古麦子的医院。我让卢宁回到查尔图，找到了那些患者的病历。除了丁远之，没有人知道我去过查尔图，所以当古麦子告诉你之后，你立即让古麦子将所有的患者转移。
主任。还骗林一说我回到了九原，让林一来给我送饺子，拿走了他的日记跟钥匙。你潜入林一的办公室，想拿到那本相册，但是你没想到林一把他们都锁在了保险柜里。又以医疗资源有限为理由，医疗资源有限，搬走了沈先知，说他尽早出院吧。从此，终于真相大白，这样的林主任终于不用再演了。对他认为该道歉的人都一一道了歉，最后他依依不舍的最后告别了自己奋斗了一生的老中医楼，走向了等待他的法律制裁。大雨当中，他终于可以轻松的认输一场了。相信所有人的心情并不是愤恨他的，更多的可能是惋惜吧。关注我，持续分享好剧。